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欢迎你又嚟到我嘅频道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屋企整面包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就系呢个中种面包。首先咧，中种嘅部分咧就有200克嘅高筋面粉、140克嘅室温开水、3克酵母菌，挤晒落去面包机嗰度咧，就等佢。由麵包機將它攪拌均勻，只要它完全均勻之後呢，就可以熄機，等它在裡面發酵兩個小時。這個就是中種的部分了。好啦，到差不多发酵完之前呢，就提前将煮面团嗰部分嘅材料都准备定先。煮面团呢，就有高筋面粉80克、水10克、全蛋50克、无盐牛油30克、糖30克、盐3克、奶粉25克。将它再起在啲器皿嗰度，阵间发酵完的面团直接将呢些煮面团的材料再倒埋入去，再俾面包机帮我哋将它搅拌成面团。咁嘅过程咧，大约都要40分鐘左右嘅，咁我自己咧，其實咧就冇烘焙嘅學習經驗嘅，我都係純粹喺 YouTube 上面咧跟啲前輩偷師，自己學下玩下咁樣啊，原來效果出嚟又勉強可以入得到口嘅喎，咁就繼續係咁樣。慢慢學習啦。所有煮面团的材料倒晒落去，咁咧就再将佢放翻落去面包机，由得面包机用整面团嗰个模嚟到去制作。咁麵包機幫你打好個面團之後咧，就已經好慳翻好多手力噶啦。咁面團出嚟咧，我哋咧就爽啲粉喺個工作台嗰度啦，就將佢拆到圓形啦。然後咧就將佢分成八等份。咁我啊分得唔系咁靓啊，就唔系好平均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将佢逐个逐个拆成圆形，跟住咧就俾佢休息松弛15分钟。15分钟之后咧，就逐个逐个将佢拆成圆形，咁样咧就挤喺
个烤盘上高啦。我哋排走啲空气之后咧，就将佢逐个逐个咁样拆成圆形。咁个底嗰度咧，尽量黏实佢啦，咁佢就唔会散开嚟噶啦。嗱，拆好之后咧，就挤喺个焗盘度，将佢再放松45分钟，佢就再会发酵嘅。然之后45分钟之后咧，就用个茶格就筛一啲面粉喺佢嘅表面嗰度，就可以准备放入焗炉去烤噶啦。我哋就要用180度摄氏烤佢18分钟，出嚟嘅面包咧就会好松软。金黄色，好好味噶。烤好的面包就是这样的了。我在这里班门弄斧啦，希望你们不要见笑。你看看都很软熟的，是不是啊？我间唔中都会整来吃咯，因为自己整都会是觉得很开心的。整面包的过程都是很开心的，你看看里面几松软，都有层次的，口感都不错的。希望你们欣赏我的自制面包啦，期待下一条片再跟大家分享，拜拜。